哎呦喂，小米也开始开源音效模型了。今天把4大音效模型混元福利，索尼 Whoosh、MM Audio、小米 Control Foley 做个对比，看看哪个效果更好。提拔拉瓜娃子已经在玩了，耍起！ With that's strong shit. Oh.大家好，我是提帕。今天呢，给大家分享小米的 Control Foley。那在之前的开源社区里面，好的音效模型是非常少的。那直到最近啊，包括像 MM Audio、Whoosh、腾讯宏源，甚至阿里，哪怕现在新的小米都开始开源这些项目了。从一个稀缺性的项目到了可以做综合对比的时候了。那前面呢，也给大家做了一下简单的对比，包括呢，我们用这个新模型跑了一些视频。整体的感觉呢还是非常不错的。这里呢也看到它是一个统一的一个框架，也就是说它支持多种的方式，包括我们文声音频以及视频声音频、参考声音频，或者说多条件组合在一起。那目前呢作者的开源计划已经全部完成了，但是呢没有训练代码，所以说如果说你想跑一些破线的，你还是只能用 MM Audio 这个模型呢。Running Hub 小伙伴在节前就做了它的一个节点，但是呢一直加载非常的慢所以说一直在完善。如果说我们想本地部署的话，也可以去部署一下神僧的它的一个节点，功能是基本上差不多的，我们可以尝试一下。那现在我们来到 Running Hub 看一下它的一个效果，包括工作流。首先我们来到 Running Hub 上面呢会每天更新最新的工作流，包括一些新的模型节点等等。那我们通过评论区连接注册还会送1000点。那我们来看一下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它的一个基础的技能。这里呢有多种任务的方式，包括我们刚才说的视频加文本同步音效文本主导。这个时候呢我们要把这个参数改成 true。其他呢包括纯视频驱动无文本、纯文本生成音频，以及做参考音色的迁移。那参考音色迁移呢，这个呢属于是一个特色技能，其他的几个模型都是不带的。那我们一个一个来看一下。我们先尝试文本的提示词，因为我这边呢我写的比较简单一点推荐大家是写的详细一点，因为我们来尝试一下看看它的一个效果。你能听出来它是在公路上比较嘈杂，但是呢你是听不出救护车这个关键词的，也就是说一些警报声等等都是没有的。好，我们来看下一组。这一组呢用的是我们前面的
这个测试视频，也就是消防车，那它也是会拉警笛的。我们来看一下，有了视觉以后，它是否能理解？同时呢，我加了一个无关的提示词，也就是小鸟在天空鸣叫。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它有个 TC V2A， 也就是说，当我们勾上Mask Away Clip 的时候呢，它可以以文本为主视频为辅。我们来听一下效果。你会发现它依然是有汽车的开动的样子的，对不对？包括这个声音的音效，但是呢，确实开始变成一种就是频率非常高的高频的这种鸟叫跟我们原本的它的一个车的一个声音呢还是不一样的。好，我们来看下一组。这组的时候呢，我就不加这个提示词了，也就是不干扰它，让它直接通过我们的这个视频去控制它的音效。我们来听一下。这里呢有一些警报的声音，当然也是比较刺耳的。那我们再看一下，如果说我们希望它效果比较好的情况下，我们呢是可以用上次教给大家的方法，也就是我们通过反推告诉他你是一个提示词的专家他是专门做音效的，也就是让他根据我们的整个视频去分析它需要哪些音效。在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包括它的一些道路上发生的一些事情。好，我们来看一下最终的一个效果。可以看到这个效果呢就比刚才好非常多了，对不对？也就是说呢，我们可以通过多个方向的一个控制来提高它的一个最终音频的一个稳定性。包括我开头给大家做的这样一些测试视频，都是随机我电脑里找的一些视频，然后呢也是通过这个方式生成的，整体感觉呢还是非常不错的。那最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特色功能，也就是它可以参考音效。因为刚才说呢，它实际上有些训练集它是没有支持的，但是如果说我们通过参考音效再加提示词的情况下呢，有时候也会出现一个比较稳定的效果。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参考音频呢，是我们正常公路上的一段声音，我们来稍微听一下。好，我们看一下它最终的效果。这里我没有写提示词，我们来看一下它最终的效果是如何的。可以看到，无论是刚才这种声音的这个风格都是比较像我们这个参考的音频了，而且呢，包括它使出的这种声音。同时呢，它也加上了根据我们视频的参考，它发现是需要一些警报声的，或者说是需要一些喇叭声的。所以说整体来说呢，这个功能我觉得还是比较有用的，因为以前我们基本上是不太可控的，就是看你提示词或者看运气，你可能反复抽卡。现在有了参考音以后呢，我们的拟音效果瞬间就提高了非常多。整体来说呢，这个项目还是不错的，我觉得可以常常使用一下。而且呢，我前面跑了超过8秒，问题也不大。我们这边可以设置 duration。另外呢，就是它最大的缺点就是如果你在线跑的话，它每次模型加载非常久如果说你本地跑的话，就没有这个问题。它实际上采样非常快，我们看一下，采样只花了7秒钟8秒的视频，基本上1秒就可以跑我们1秒这是非常快的速度。但是这个模型是真的加载时间长。那习惯在 Running Hub跑的小伙伴呢，注意一下这个问题。那目前呢，包括Smart 他们也在更新这个问题，后续呢可能会更快一点。那今天分享就到这里了，整体来说还是一个比较有用的项目。好，谢谢大家，记得给T8点个赞。另外，我们公司 AIX 开发的无线画布呢，大家也可以来玩。点击右上角，输入绑定人10562可以领取300 minus。